实话很难听，但这就是五一来张家界的真实旅游现状。同行们也不要觉得我砸了谁的饭碗。打算五一来张家界玩的朋友们，给大家总结了几个注意事项哟，希望能帮一个是一个。首先是关于天气，白天阴转晴，温度在15到25度之间，但山顶的海拔比较高，所以温度要比山脚下低个5至8度。行李箱里边一定要备一件冲锋衣的外套。张家界又属于武陵山脉，天气多变，一会雨一会晴，晴雨两用的伞哦，也得务必随身带着。住宿方面，玩天门山建议住在天门山所到公司附近，去南门口72期楼吃美食都很方便，走路就到天门山景区。玩森林公园就住在武陵园东门附近，打卡景点看演出吃美食很便捷哟。3，你想轻轻松松的玩转张家界，第一次过来的话，至少要准备一个3整天的时间哟。游玩路线可以这样子去安排：第一站72期楼，第2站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，第3站百龙电梯，第4站袁家界，第5站天子山，第6站金边溪，第7站十里花廊，第8站天门山，第9站玻璃栈道，第10站凤凰古城。最后着重讲讲门票预约。天门山跟张家界森林公园都是需要提前7天去预约的，人一多现场都是限流状态。天门山的热门线路是上午的 A 线 B 线，森林公园的热门线路也是上午东门的 A 线 B 线，一定要卡准时间去抢哦。若是你不想操心抢票、做攻略、研究线路的这些麻烦事情，导游林妹就是做了10年的张家界旅游，半自由行，想走就走，想停就停，吃住行游玩通通都不需要您操心了，您只管每天开开心心的玩就可以了。欢迎大家来张家界。